这对渔民夫妻的小船正被无情的大船碾压，丈夫赶紧拉紧了大船周围的轮胎，以免一并被大船压到河底。妻子看到丈夫有危险，第一时间也跟着拉了上去。但是这片区域处于大船的视野盲区，大船船夫丝毫没察觉到自己的船边挂着2个人，还在不断的往前行驶。夫妻俩拼了命抓着轮胎，生怕掉到河里，瞬间就被河里淹没。这里是越南的一个咸水河闸口，每天清晨就会有大批的渔民在这里整装待发，他们每一个人都想要抢占先机，谁能第一时间通过闸口，就占有最先捕鱼的时机，不然晚了就连鱼骨头都看不见了。当地管理部门明确规定，船只不能够并排行驶，前后距离要保持50米以上。但趋之若鹜的渔民根本顾不上这些规定，每一个人都在拿生命开船。